大家好，我是小浩哈，刚刚从房东那边回来哈，给大家那个先拍一下咱们小院的轮廓哈，大家看一下哈，这边吧，这些笼子里边吧，关的也是特殊的一些毛孩子哈，咱们小院特殊的毛孩子还比较多，大家看一下哈，这个一下雨吧，这块就积水了，对，还有这个床啊，也是那个。都到了哈，大家看一下，一共是40张床，我在网上吧又买了10张哈。床的话，目前来说的话，应该是足够了。我给大家看一下哈，咱们这个外围，这一排全是笼子哈。这个房子哈，木头吧，这房子里边木头都比较那个老旧了，所以说这样的房子不敢让毛孩子们住。说这里边吧，怎么样让毛孩子住哈？这里边放了房东的笼子。这个地方就是狗狗玩耍的地方。这个地方就是狗狗玩耍的地方哈。然后这个就是昨天咱们拍摄的，这里边是住的大的毛孩子，这里边是住的大一点的毛孩子，看一下。然后这边住的是小一点的毛孩子，看一下，到那边全是小一点的毛孩子哈，这都是，就这块地方吧是毛孩子玩耍的地方，然后还有就是这块地方哈，这块地方比较杂乱，太杂乱了。里边有个房间的话，那是房东吧，他是放杂物的哈，所以说他不让那个动。然后这边哈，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清，这现在已经树都长死了哈。这里边之前有个房子吧是坍塌的，所以说我把这个地方也给隔离开了哈。隔离开了以后是专门就是不让毛孩子们过去哈，因为那个地方特别危险。我把有一些弊端的问题好比有那个房子老旧了，我都会把它那个不让狗狗进去玩，就是给它做一些防护这是空调外机，按照这来空调外机。这个放2个吧。终于铺完了哈，咱们之前呢这个底下这个弄的这个网格呀，回头咱们还得想办法再处理一下，要不然就浪费掉了哈。大家看一下哈，这个毛孩子哈，看一下，还是比较喜欢这个床的哈。看一下，他们都在床上休息，大家也不要担心哈，毛孩子都铺上这个床了。这个空调这个屋哈。一共是这些毛孩子是比较弱小的，就是体质不太好的哈，在这个空调屋里边，不到20只毛孩子，这个围栏里面已经是极限了哈，因为你再放多的话，回头的话有可能它的这个粪便就没法处理了哈，大家看一下这个地面哈，地面吧它也不是那个，都是已经也是老化了，它之前的时候应该是打的这个石灰地。但是年头太长了，所以说吧，你要弄多狗狗吧，它这个清理比较麻烦了。现在就是这个也是那个这个空调屋也是最大化了，真的是哈特别，哎呀，真的是特别开心哈。这个好凉快，一进这个屋这个屋虽然说有点大吧，不准打架来，虽然说有点大吧，但是明显这个感觉和外边完全就是差距太大了哈。
大家看一下这个房间哈，这个房间是安装了一个空调，然后吧，窗户咱们都是用那个油纸给弄死的哈。这个当初房间都是冬天给毛孩子们住的，说现在吧，这个油纸刚好哈，安上空调去，这个毛孩子就不开空调的话就不会跑冷风哈。看一下，全部都是哈。然后这个房间的好处就是这边还有个房间哈，因为这个房间比较小，然后里边就放了5、6只毛孩子哈。这5、6只毛孩子看着很大，但是吧，它们很脆弱，就是很容易受欺负。然后我就把毛孩子弄到这个屋里来了。看一下这个房间，看一下这房间还是比较小，我看看。这个房间真是特别凉快哈，我搁这坐着我都快睡着了。看这些毛孩子有的在这躺了已经睡着了。今天呢哈，去给那个房东也协商了，也沟通了一下哈，把咱们小院具体的一些状况也给这个房东沟通了一下。我给房东也讲，我说咱们现在这个小院的环境极差嘛，就是每次到下雨的时候吧，毛孩子们跟在水坑里面住一样。我想着说是给毛孩子们住的地方打一些水泥，对，然后看看到时候如果住不了的情况下，能不能给一些补助，因为吧，也给他说过哈，因为咱们毕竟在这打水泥地嘛，肯定是要长期住的。但是房东的意思是什么意思呢？他的意思就是说，你可以在小院里随便搞建筑哈，但是你不能损害房屋的结构。再一个就是他也保证不了，因为吧，这个房子如果有人出的价格合适的话哈，他就会卖了。对，所以说他保证不了后期如果是打上水泥干些其他的事情给我一些补助啥，他说不会，就给不了。其实这里面有很多事情，就是我觉得房东他就一直不想让我在这住，我感觉只不过是没有合适的住户，如果有的话，我感觉他不可能让我在这住的，因为每一年交房租的时候都是比较困难，每次给他交房租的时候都不是那么利索，因为咱们经济条件有限，所以说包括上次也是一样交房租，所以说那个房东嘛，他始终不乐意让我在这住。对，我觉得关于这个水泥地的事情我觉得不行了就铺不了了。如果铺上水泥地的话，咱们住不了几年咱就不能在这住了，损失就太大了。因为这个开销，铺水泥地的费用比较高。对，因为房子也不是咱自己的如果咱有自己的房子，怎么你都好说，铺个水泥地吧，能一直住。你要是在这边铺上去，说不定哪天住不了了，以后咱一走这个损失就相当大。所以说没有别的办法。还有这个粉丝给的意见我给大家说一下。有一位爱心人士说的是，把这个小院狗狗住的地方给它铺上那个砖，说咱们走了也好搬走。还有一位爱心人士说，给就是找那个专门电工，焊工，焊笼子的焊工，去买材料给狗狗们焊一个大型笼子。这个大型笼子吧，就是一个笼子里面能装个6、8、9条，6条、7条、8、9条吧，应该我也不知道，反正应该大概就这样吧，就是大概是8、9条毛孩子吧。就是费用吧，一个笼子大概是在2000多具体多少费用的话，这个还不是太清楚，大概是在2000多块钱吧。对，这样的话，如果是咱们走了的话，笼子咱们也能搬走。对，铺砖的话是这样的，就是咱们以后换地方不一定这些砖头能用得上这是一方面。第二方面的话，但是我觉得这个砖吧也得铺，就是咱们之前看那个大毛孩子住的地方，给他铺一层砖，小毛孩子那些地方给他弄些焊一些笼子，让大毛孩子住在小毛孩子那儿，小毛孩子现在就是住在大毛孩子那儿，回头大毛孩子笼子那块铺一些砖。你不知道这样说的话乱不乱就是回头我再给大家去解释一下。对，
因为没有别的办法哈，目前对能想到的办法只能是这样了。嗯，就是我现在哈，这个因为这个蒸箱哈还没到的原因哈，就是我现在每天就是有的时候确实顾不过来，就是也谢谢这个所有的爱心人士对我的这个包容哈。我有的时候给大家回信息比较慢，对，就是有的时候因为我每天哈，我不管去干什么事情哈，我必须要把小院的毛孩子照顾好，把他们吃的东西准备好，对我才能去做这件事情，要不然的话，对我不会出门去做这件事情的，所以说导致我有时候回信息也比较慢，在这里真的是特别抱歉。关于这个铺砖呢，还有这个弄这个笼子的事情哈，这个也是看大家的意见嘛。如果意见一致的话，我就抓紧时间去办理这个事情。我也希望早点毛孩子哈，早点能住上这个干燥的地方哈，让他们赶快一点住上干燥一点的地方。说这件事情，也是如果看大家什么意见吧。对，因为目前来说，我想不出来更好的办法。给大家再说一下哈，就是我的意思就是说，这边是大毛孩子住的地方哈，大毛孩子住的地方吧，给他铺上那个砖，铺上砖以后吧，回头让小毛孩子进来住，这一圈全部要铺上砖，对，这样的话就是因为咱们当时搭建这个东西这个围栏呢，费了很大劲儿，也花了不少钱。这样的话铺上一些砖吧，让小毛孩子进来住哈，对，就是这样也不会损失什么。然后呢，大毛孩子是上这边来，上小毛孩子这边来。小毛孩子这边来以后，就是他这一靠墙小毛孩子住的地方全给他拆了，回头给他弄成那个，就是大型的一个笼子，然后把大毛孩子放过来住。对，大概就是这个意思吧。